嗨，今天我们来做蜜汁叉烧，你知道吗？平底锅一样也可以做，步骤非常简单，小白也能轻松复刻。吃的时候有被惊艳到，是我心中广式叉烧的味道。首先拍一些大蒜或蒜片，喜欢瘦的用梅花肉，喜欢肥一点的用去皮的五花肉。丢入蒜片，给上一点砂糖。1斤猪肉我用了80克叉烧酱，少许生抽和10克南乳汁。灵魂是玫瑰露酒。之前我一度以为它产自广东，后面才知道是天津的特产。给猪肉做个深度马杀鸡，封上保鲜膜，冰箱冷藏至少3个小时。有时间过夜效果更好。接着把肉取出来，抹掉表面的腌料，避免在煎制中过快变焦。碗中的酱料倒入一碗清水拌匀，后面会用到。大火热锅，倒入一点底油，高热温下锅，容易煎出焦化层。熟度不用担心，因为后面需要炖煮。表面有一点黑色的焦化也没关系的。这一步主要是为了增加一些香气。两面都上色后，倒入隔去蒜片的酱汁，盖中火焖煮20分钟。揭开后，收汁汁有些浓稠，把叉烧和底下的酱汁分别取出来。不用起锅，来一勺麦芽糖，1杯热水和1小杯玫瑰露酒，一边加热一边搅拌，从麦芽糖融化到变得浓稠。叉烧回锅，均匀裹上糖浆，大功告成。蜜汁叉烧中的蜜汁通常是指由麦芽糖熬制而成的糖浆。麦芽糖的麦在粤语中与蜜同音，因此被称为蜜汁。今天效仿星爷食神中的黯然叉烧饭，我配上了溏心荷包蛋，叉烧软嫩入味，吃起来香甜可口，回味无穷，一秒回到广东。最后，有手就会。